我真是好难饮典范啊！这老婆也不是我选的。今天一锅蒸是鸭肉、牛心、内脏泥、红薯、山药。晚上我们吃虾仁，给他们一人一个。蔬菜是羽衣甘蓝。原本是吃鹅肉的，结果拿错，拿成鸭肉了。刚睡醒，有点猛。走开！饭来吃饭。发财的虾仁掉了。发财虾仁掉了，虾仁掉了。其实发财是不爱吃虾的，但是今天虾仁很大，就是想给他们也尝一尝。菜叶子也太多了，我又不是兔子。干净，100分。没点规矩，竟敢抢老公的。每次都这么慢。要，这块又不能给他。这么点肉肉也不留给我，菜叶子给你。那美丽呢？舔舔干净，舔舔干净。爸，我上来，晚饭没吃饱。刚才明明在床上，听到客厅有塑料袋声音，以为什么好吃的，就跳下去。别理他，这女的太蠢了，仔细看看她还是地包天，长得丑，胃口大，智商又不高。干嘛说我坏话？你能嫁给我才哥，真是祖上积德。我只要吃饱睡好，嫁给谁都可以。